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今天我们修一台这个美的微波炉啊，它现在的问题是通电，然后按键都正常，然后就是不能启动也是正常，就是不能加热，说明这个问题是通电不加热。这一次这个是美的牌的微波炉啊，咱们来看一下这个问题是哪里坏了，会不会又是这个高压保险呢？这个是很期待啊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拆开外壳看一下。好了，这个外壳已经拆开了。下两期我是跟大家讲过这个微波炉的检测方法，咱们再以上次讲过的方法，然后来修一下这个美的微波炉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这个是电脑版的，咱们看一下用那个方法检测，看看行不行得通啊，能不能把这个问题解决。好，我们现在把镜头给放近一点，看看这个内部。因为这一次这台是美的微波炉，牌子不一样啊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一次这一台的话是电脑版控制的。上一次教给大家的这个微波炉维修方法是机械版的。其实唯一这个机械版与这个电脑版的区别的话，就是在于这个控制这一块。机械版的话它是旋钮型的，就是机械型的嘛，这样控制。通过定时来控制这个加热的。这个电脑版的话，就是有这个电脑程序啊，有这个选择的程序，也其实原理都是一样，也是通过定时来给这个控制这个加热这一模块。其实那个电脑版的话和那个机械版都是说白了就是一个定时作用。只是说一个更智能，一个是手动的而已。好了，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我们把这一块电脑版的话就看作是那个机械版的那个调温那个组件。其实我们再来看一下这里面的布局，看是不是一样。像这种的话，它就上面这里它就多了一个这个烧烤型的，它这个就是电炉丝在里面，通过那个这个是加温，直接对这个微波炉里面的食物啊东西加热，就是这一个。其实这一个类型是很小用的。我们常用的这个微波炉，既然是微波炉的话，所以说这个用磁控管用微波来打热的，我们经常都是会用微波来打热。烧烤类的话，我们基本上都很少用得到。现在问题是通电不加热，那我们就按上次的讲的解决方法。通电不加热的话，那说明保险管、温控还有这个电脑板基本上都是好的。我们依然该检查的还是这个磁控管、变压器、高压保险，然后高压二极管，还有高压电容，当然还有这个风扇。我们这几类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先从这个高压保险开始。我们先把这里这个插头端给取掉，然后用这个通断的档位，然后把万用表打到通断档位，我们来测一下。好，这一次这一个虽然是通电不加热，可以看到这个高压保险是没有损坏的。这样测的话，这个高压保险是好的。那我们就来测一下这个高压二极管，看看有没有短路啊。这个到底也是没有明显短路的。高压二极管是没有明显短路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个高压电容。我们直接把这个万用表打到
打到电容板，然后直接测这个电容的两端。好，这一次这个美的微波炉的话，这个电容是比上一次那个电容要稍微大一点啊，这个容量。这个测的话是941英法，高压电容也是正常的。我们把这个保险给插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磁控管的一角给拆掉，拆掉一个角。然后，我们干脆把它全部给拆掉。哇，很紧啊！哇，这么紧！我们直接把望远表打到这个20兆欧的电阻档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磁控管有没有阻值啊？如果有阻值的话，这个磁控管就是坏的。这个也没有阻值啊，那说明基本上可以判定这个磁控管也是没损坏。那么到这一步的话，这个看似好像什么都是正常的，我们下一步该怎么检查呢？我们现在就要检查这一个温控了。这一个温控的话是测这个，在这个散热器不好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磁控管会发热，然后如果这个温度过高的话，这个热量上不去，它这个就会起保护。我们看一下这个，看看有没有损坏。直接也是一样，把望远表打到风铃板，我们直接测这个温控器的两端。好，它也是接通的，说明这个也是好的。那到这一步是不是感觉有点无路可走了？好，我们再进行下一步。好，咱们到现在的话就可以测这个变压器了，看看变压器是不是好。2.2欧，很正常。好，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高压端。高压端的话，我们打到2K 的档位，测一下这个刺激输出端，我们一个表笔接这个地，一个表笔接一端。这个刺激的话就是159，也是正常的。我们先通电，看一下这里面的工作方式。咱们擦掉。好，我们先按定时，直接给它开始。启动了，大家看一下有哪里不对的吗？正常启动加热，灯光已经亮了，然后这个变压器也有嗡嗡响，这里面也有嗡嗡响，但是这个风扇是不转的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风扇为什么不转。好了，刚才我们这个测了，在这个不通电的状况下，我们已经测了这个各个配件的一个好坏，这样基本上都是好的。还有刚才我们通电也试过，这个风扇啊是没有转的，但是这个现在用手动一下也是比较顺畅的，说明不是卡死的问题，而且有可能是它本身的问题，还有就是那个供电的电压问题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再继续通电，再测一下这个变压器这个初级的一个供电220，看它有没有进来，还有这个风扇的供电220有没有进来。如果进来的话，它再不转，我们才想到是不是这个变压器本身，或者是磁控管本身坏了，还有那个风扇或者它坏了。我们先来测一下电压，然后再开机测一下电压。好，这个风扇的供电电压是有的啊，有213伏。我们再来测测这个变压器的电压。变压器的电压也是有的啊，供电都是正常的。
214伏。好，咱们刚才测过这个供电电压都是正常的。那这一步的话，那说明这个风扇本身就是坏了啊。变压器的供电是有，刚才有嗡嗡响的话，应该就是这个变压器出来的声音，所以说这个可能是没坏。那我们就是因为这个它没有短路，这个磁控管它还有一个损坏的方式。上次我们也讲过，如果是没有阻值，但是同样还是不能加热。但是这个高压保险没有损坏的话，它还是不能加热。但是测它的话，外壳也没有阻值的话，那说明就是它本身老化了。我们给它代换一个试一下这个磁控管。然后这个风扇的话，像这种风扇的话，一般是断线。所以说，等一下我们把这个风扇给拆开，看看能不能修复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磁控管给更换一个，然后这个风扇我们看看能不能修复。我们全部给它拆掉。好了，这个风扇我们也给拆掉了，这个磁控管我们也给拆掉了。等一下我们把这个磁控管放一个新的，代换一下试一下。现在我们来首先把这个风扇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这个可能修复的。一般情况下就是这个线的那个两头会被氧化发霉给修断啊，因为像这个线是比较细小的。咱们来仔细看一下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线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两个接头处，这个线头都是有明显的这个发霉啊，特别是这一条的话，好像是已经断了。再看，我们直接给它补换上，看一下能不能正常。好了，我们找了一个这个同样的型号 AM519G 的一个磁控管给放上了，这个坏的在这边，咱们来看一下它参数，都是一模一样的啊。AM519G 连这个牌子都是一样的啊，咱们看一下，也是AM519G。好了，这个风扇的话，我们给它也补换上了。我们现在给装上，看一下这些功能能不能正常啊？现在我们就可以试机了。我们放点水进去，然后再打热，按开始，打一个30秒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正常加热啊？好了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打热了。好，咱们可以看到热气腾腾了啊。好了，这个就算是修复完成了啊。今天这个美的微波炉坏的很多东西啊，一个是磁控管，一个是散热风扇，这两样都坏了啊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